选择题，选项没有 A B C， 都说答案在心里，脸红的吸引力。这么简单看清，不用我说明，期待你说一句确定，我不再怀疑。你的公转把我吸引，我的思想为你不停，每时每刻牵手一起，不用再怀疑，这就是爱情，100%确定。往微笑引起甜蜜的回忆，这就是爱情，天划过了心。Oh baby， 对你的爱就要珍惜。Ooh baby baby baby， Ooh baby baby baby，Ooh baby baby baby， 对你的爱就要珍惜。我是真的付出真心。陆星辰，你个大小呀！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原来那天晚上你想弄死我，我那是不小心。所以你说你是不小心想要弄死我？哎，我意思是说我不小心。到底想说什么？好了，你在我这边耗了1个下午，你就为了跟我说这个？那我们是真的接吻了吗？不可能！你相信我，主编，你没有发现从那天之后你的生活就不顺了吗？就是因为你把顺利给了我，就是因为那个吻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怎么不一样啊？真的，主编，你信我吧，我那个朋友都说了。你想想你以前风光无限，你再看看你现在。信什么信啊？你出去啊！你就吵死了！相信我吧出去！奥林匹克，你给我出去！其实呢，以前你要是跟我说什么运气会交换，我也不信。但现在，我不叫奥林匹克，我叫佟小优。这一切要从那天说起。运气这个东西，陪伴着我们身边每一个人。有人说运气是心情的一部分，有人说运气是实力的一部分，可是从来都没有人说得清楚，运气它长什么样子，是什么样的颜色。而这，就是我想象的运气。有的人运气好，这个人就是我的老板陆星辰。他的运气非常好，好到连续6年拿到年度最佳时尚人物奖，走到哪儿都是众人瞩目的焦点，在公司里更是呼风唤雨，叱咤风云。哎，前面施工呢，你们绕行一下，不好意思啊。而我的运气特别坏，今天终于排第一了。快上！你别耗劲儿了，上面太紧了，赶下头。你决定主动去找你们主编了？我都在 check 2年了，主编都不认识我。我要给他看看我的设计稿。那我给你算算今天的运势。别算了，你算了10多年了，算来算去不就都那样？算算也没坏处。我得走了，我们主编9点钟准时出门。哎，
发工资还早呢，少打车啊，慢点儿，别又摔跤。知道啦。这怎么回事？怎么停下来了？怎么了？这以前没出过这种状况。哎呀，我倒是常出这种状况，那怎么办啊，师傅？小姑娘，你先下车吧。啊？我这车也走不了了，你要不换其他的车吧？钱我也不收你了，好吧？哎，有电了！我真的是打心里看不惯他，他又批评时尚圈，又批评模特圈。如果他真的够胆的话，主编，半个小时之后我会到楼下接您，接您去参加时尚人物。都超重了还挤。哎，真是这么严厉劲儿，什么关什么了？我还想12了，我还想10了。陆星辰，如果你真的够胆的话，你就来我们下一站 runway， 来对我们指指点点吧。我一定要在他上班前遇到他。主编，请您推荐我加入设计部，我真的很想成为一名服装设计师。等我一下，主编。陆主编，拿来，你们真厉害啊！现在连我住几层都知道。拿去。陆主编，我是陆主编，救命啊！闭嘴！我是那个。我帮他，不要讲话。发生了什么？干什么回事啊？啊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这个倒霉鬼！陆主编，我不是您的粉丝，我这次过来的目的主要是，我希望您，我就是想让你推荐我当设计师啊！你说这500块我该怎么花呢？啊？星辰，走。早安。啊，你跟我坐嘛。香奈儿新出了2件衣服，你帮我选一下。哦，还有上一期的工作报表，你帮我看一下嘛。我早上好早就起来了。你觉得我今天这个裙子怎么样？是不是还可以？哎，我觉得我们今天好搭。待会儿进场的时候，我们能不能显得亲热一点啊？好不好？好不好嘛？我觉得还是不要让别人误会我们的关系比较好吧。我不过就是想和你做对契约情侣，接一些大品牌的秀，你好我也好，为什么就是不愿意呢？巴萨尼奥挚友如过，以传旨悉数于你这难。本威尼斯商人看了有2个月了吧？下次要不要考虑换一本机器猫哆啦 A 梦啊？
孙教授，这个杂志的主编陆星城是这次时尚人物的热门人选，您对此怎么看？陆星城已经连续6次获得时尚人物的称号了，如果这次继续获得也并不奇怪。前不久他刚刚预测了这一季的流行趋势，果然引起了众人的追捧。看来陆星城的每一次预测都可以在时尚圈引发一场地震呢。哈你喽。来得及，来得及哈，就快到了，就快到了。最近很火的综艺《下一站 Runway》一直在挑衅陆星城，对此您怎么看？他们2个打嘴仗已经不是什么新闻了。在之前，陆星城还批评过《下一站 Runway》只注重选秀而忽略了设计的本身。如果他们不是故意炒作，那就说明他们之间本来就有恩怨。哦，所以呢，你们主编哪有那么小肚鸡肠？你再废话那么多，信不信我开除你啊？看这个设计。早，小优。走。早。哎，文静，小优，你总算来了，饮水机没水了，一会儿就好。小优，一早上都没水了，我都渴死了。马上啊。黄小优，泡水了，帮我泡杯茶，谢谢。今天有点晚啊。部长，什么时候可以调我去设计部呀？小优啊，我这都是为了你好。那设计部就不是人待的地儿。你看我们行政部多悠闲自在呀。你看那谁，没事盘珠子，你要是去了设计部，还不得累死？可是部长，我的梦想是当设计师，我要做设计啊。我知道你的梦想，但是你在我们部门不是挺好的吗？你现在可是我们部门的主心骨啊！今年评选最佳员工啊，我一定投你一票。部长，2年前我进 check 的时候，是因为设计部人满了才给我调到行政部来的。你说只要我表现得好，你就帮我跟人事部说。就是你表现得太好了呀！啊，其实呀，我已经跟人事部说过了。他就是想再锻炼锻炼你，报告我都写好了。你看看，只要时机一成熟，人事部1签字，这事儿就妥了。你呀，就能放飞自我，完成自己的梦想了。一会儿啊，帮我把这个送到办公室，我先去主编那儿看看啊。好嘞，谢谢媒体的朋友。我们现在不接受采访啊，一会儿再来。我们主编啊，很喜欢拍照。哎呀，王总，不好意思，路上堵车呀。看您说的，陆主编能来啊，都蓬荜生辉了。来这边请，先合个影，然后进去观礼。是这样的，奖呢马上就要颁了，但是今年这个奖给了程佩玉，程总。这是什么？程总，他不是致力于慈善吗？这奖给他干什么呀？程总去年创办了新品牌严格。哎，你不要跟我讲这些，你们这奖办得太有创意，我祝你们这节目越办越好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谢谢。哎，差不多就可以了，行了，媒体朋友，好了，谢谢啊，谢谢。你这签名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真的，当然是真的了。我今天早上刚签的。哦，主编今天早上刚签的。真的假的也无所谓了，反正也干不过3个月。来，给你。这个奖怎么会颁给了程佩玉？就是哦，去年创立了品牌，今年就获奖了，绝对有黑幕，他绝对有黑幕。肯定是。那个陈佩玉老公是谁呀？是陆任，他是那个什么教授，到处都是他的人，连我们时尚圈半壁江山，这一半的人都是他的学生。他说一句话就可以决定一个设计师的生死。大力，以后记得问清楚，他们2人的场合我都不参加，听到没有？好，放心吧，我打听过了，
今天这个奖啊，他们两个就没来，替严格来的，听说是新来的艺术总监，叫陆延之。那个人一样。哦。严格会得奖自有他的道理。啊，我回来了，累死我了。虾也在锅里，自己去吃吧。怎么样？看来又没成功吧？唉，没成功也没事儿，2年之后又是个好日子。我明天就要去设计部啦！我先走了。啊，我给你算上意识。不用算了，只要坚持每天比坏运气先走一步，我早晚会成功的。运气好不好不知道，心态是挺好的。啊，快点，来不及了，没了，时间了。那个，你们俩设计的？哎，是。你们俩再等会儿啊。请问一下，这是谁设计的？我设计的。老刘，是你设计的呀？什么东西？主编说的。你们俩，啊，这是你们设计的啊？天才呀！你是用什么设计的？啊？你是哪儿来的理念？你是用你头想的，还是用你屁股想的？我用我脚画的都比你画的强。你们可真是天才呀！大力哥，哎呀，来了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设计部的黄丽，设计中的天才，还会点设计的天才佳琪。来，到这边啊！我为你介绍一下设计部的一群天才：阿林，脱稿天才；小坚，偷懒天才；比利，天才中的天才；老刘，天才中的极品。坐下。大家好，我是从行政部调过来的童小优，请大家多多关照。大力哥，我坐哪儿？哦，对了，来。等这个黄历被开除了，你就坐这儿。跟我来，你现在临时办公的地方啊。小白，这位是不是，这是你的新同事龚小优。你好。把这些垃圾收拾一下，帮忙。哦。小白，你们怎么都……我们设计部已经很久没有休息了。欢迎你加入我们不休息行列。你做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我马上改。出去。就这样，我顺利地进入了设计部。然而，我服装设计师的生涯还没开始多久，便天真的以为主编看到了我的才华。大力，主编，帮我备车。好的。
些画是你画的？啊，是啊。浪费时间画这种幼稚的东西，真是浪费我们7个的工资。主编，你说是幼稚，那我相信它就是幼稚，但我想知道为什么是幼稚，哪里幼稚？让开。主编，我想变得更好，所以希望你能给我一点建议。垃圾，这一切怎么跟我之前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？主编，我想变得更好，所以希望你能给我一点建议。妈妈，你帮我看看这张画要怎么改，我想变得更好。这特别好，你把这个地方，把手的结构再强调一下。好。早上好。啊，主编，你怎么把这么珍贵的2本书从家里带来了？难道是送给我？把这2本书拿去给童小优，请他马上看。你干嘛？我嫉妒他。主编让你把这些书都给看了。哦，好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我送完就回来了。我是要你盯着他把书看完，然后拿回来。哦，快去呀！快看！我会看的，看完了我就还给主编，不用担心了。主编让我看着你看。不用这样吧，考试的时候有监考老师在旁边，谁都考不好。你就偷着乐吧，主编的书可从来都不外借。谁稀罕呢？他昨天还骂我设计幼稚。哟，你问问，整个杂志社他哪个人没骂过？包括这么优秀的我。那他骂就骂吧，他好歹告诉我为什么幼稚啊，一句话都不说。
我看完了。主编说的没错，我设计的那些确实是幼稚。那要不要把你之前说的话转达给主编？那倒不用，你就转达一下谢意就好了。哦，还谢谢你啊，大力哥。不客气。干嘛不带上我？我说了，我不是陆星辰。主编，你这个助理到底怎么当的？为什么八卦杂志打电话打到我手机来？我也没想到，八卦杂志也那么八卦，把那些照片都给发出去了。那我们要不要做一下？你现在既然有时间，你还不如去把仓库打扫一下吧。你知不知道这几次送来的单品都脏得要死？出去！主编，这是童小优看过的书。看完了吗？哦，他都看完了。他说这2本书啊，对他特别有提高。他觉得他自己前20多年设计的确实幼稚。他说让我转告您，他对您是感激涕零。我来啦，清晨，有没有想我？有没有想我嘛？怎么了？你们在说什么呢？没有。哎呀，今天呢，我特意过来，因为最近外面绯闻传得很凶，我怕影响杂志的销量。但是，绯闻新闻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你的心情。我看看啊，今天还是很帅，还穿了红色西装，领子也好特别，心情一定超好的。你觉得我不知道这几天的新闻是你曝光的吗？温喜，你是我们杂志的首席模特，可不可以请你多用点心在工作上啊？好吧，你不喜欢绯闻，没关系，我还有个办法，给你看看啊。噔噔，你看，你看，像陆星辰这样的人，我真的是打心里看不惯他。他又批评时尚圈，又批评模特圈。如果他真的够胆的话，陆星辰，如果你真的够胆的话，你就来我们下一站 runway， 来对我们指指点点吧。但是你说这个主持人讲的不怎么样，一天天叫嚣你，我们去拿第1给他看。这个节目很火吗？超火的，现在超级多新的设计师模特都上这个节目，好多都没有名气，直接就变得超有名，都比我差呢。对，我听说了。我想去综艺，它的播放量在。好，我让你去参加这个节目。真的？大力，我真的可以去吗？你当设计师吗？你去跟童小优说，请他以设计师的身份代表我们杂志社参加这个节目。啊？这已经是第7遍了。陆星辰先生让你以设计师的身份代表本杂志社去参加下一站 runway， 不会有第8遍了，加油！当时我感觉我的运气槽从来没那么的饱满过。包哥，哎，还是老样子，多加肉。好嘞。你呢，小优？啊？吃点啥？我也老样子。好，行。还没缓过来？我觉得我这次是时来运转了。你知道我模特是谁吗？温熙啊 ，Check 的首席模特，智慧女生，不仅走秀走得好，生活感悟写的那叫一个美。哼，哎，我看你们主编对你这是下血本了。为了给你运气加成，是不是还得亲自去现场？我觉得我现在好像在做梦一样。从14岁起，你不是一直在做梦吗？
你也喜欢这件礼服吗？嗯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喜欢过一件衣服。我也很喜欢，相信我妈妈一定也很喜欢。这是你做的？是啊，这是我即将参加风尚杯的作品。我也想做出这种，当别人一眼看到就会感动到流泪的衣服，我可以吗？只要你肯努力，一定可以的。我叫童小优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那件衣服真的带给我特别大的感动。就你这故事，我都听了10几遍了。哼，我都听几10遍了，每一回都一样，细节都那么生动。哎，这证明他喜欢那个男孩。你们胡说什么呢？我在说，咱俩都在等。你在等什么？等打烊啊。那肯定是你先等到。那就借你吉言了。哎，那必须的呀！你看，今天豹哥都亲自端面了。你以为我想啊？这不小亮回家娶媳妇儿了吗？哎，那我可得多来几次，沾沾喜气儿，说不定哪天我也脱单了。加油！请问您是哪个公司的？啊，我是这次的参赛选手，我叫童小优。哦，你好，很幸会，这是我们的工作区，请跟我来这边好吗？啊，好，跟我来吧。请注意脚下安全。主编，下一站 runway 就要开始了。嗯，那我们是不是要下去看一看？在这里看。在这儿怎么看呢？走，明白，我去办，马上就去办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牧羊，欢迎来到下一站。那在节目开始之前呢，我们向大家重温一下我们的赛制，由上一期的冠军来首类，由其他的设计师来攻类。接下来，最激动人心的时刻就要到来了。别剪了，这点线头在镜头里根本就看不见的。再说，今天这件衣服我帮你穿，你一定会赢的。衣服不重要。是温馨小姐，但你别忘了，这可是个设计比赛。好吧，衣服还不错，我喜欢，帮你赢。我们刚刚欣赏完我们的擂主刘大奇先生带来的作品，真的是让我们眼前一亮，深刻难忘。下面，让我们屏息以待，我们第一位挑战者童小优和他的作品。童小优女士是时尚第一刊的设计师陆星成先生介绍过来的。想必大家都知道陆星成先生在时尚圈是什么样的地位。陆星成先生让设计师往左，绝对不会有人敢往右；让模特往上，绝对还会有很多人趋之若鹜。我曾经在节目里邀约了很多次陆星成先生，这一次他终于如期所愿的到来。如果我们这期的节目有非常好的收视率，那么陆星成先生有你一半的功劳。文心小姐，虽然不用再过多介绍，
但是我在这里还是想，他能登上我们 Runway 的舞台，也是他非常荣幸的一件事情。童小姐，您的这件衣服设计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，想跟大家分享呢？大家好，我叫童小优，在我14岁的时候，我就梦想着成为一名设计师。今年我24岁了，这个梦想我已经坚持10年了。这件衣服代表的是我对设计的爱。可能很多人会觉得，爱是一件很复杂的事情，但我想说，爱很简单。是爱让我坚持了这么久，也是爱让我能走上今天的舞台。谢谢大家。童小姐对设计的爱，真的是让人佩服。下面，我们请各位评委老师对你的作品进行点评。我感觉你这件衣服的剪裁有点问题。我也是这么认为的，尤其是这条裤子。显得十分的廉价。我觉得你从腰带的颜色选择上就是一个错误。你选择黑色系的话，我觉得效果可能会更好。不是，这童小优的设计有那么差吗？他设计的这套衣服剪裁精致，十分通用，深浅层次表现得恰到好处。那您这是为童小优打抱不平的吧？牧羊明显买通评审，就为了打我的脸，你看不出来吗？那你为什么还让童小优去啊？接下来，有请我们下一位挑战者陆延之先生，他带着他的作品即将登上我们的舞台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天啊，李七！是他。不是，主任，这怎么了？啊？听说您是刚刚回国，请问为什么刚刚回国就来到了我们 Runway 这个节目呢？我虽然刚刚回国，但是我对国内的行情还不是很了解，所以就先来试试水喽。是陆延之。下面，让我们的5位评委为童小优打出你们心中的分数。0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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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5个0分。童小优女士，你也不要气馁，5个0不代表什么，人生都是从零开始，所以继续加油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的 Runway， 下期再见。简直就是我职业生涯的耻辱！赶紧把衣服脱了。Well， 小优女士，真的是非常感谢你能来参加我们的节目，没有你们的参与，我们这一期的收视率肯定是爆不掉的。哦，陆设计师，恭喜恭喜！您的作品真的是非常惊艳，但是想不到，声名海外的陆任教授的儿子却奉行拿来主义，真的是令人大开眼界。穆老师，你该准备了。OK， 加油！拿来主义。嗨。嗨。还好吗？很好。那个比赛的输赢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够重新再看到你，真的太好了。确定
你还 OK？ 我真的很 OK。你可能不知道，你设计的泥机，还有你，一直都是我实现梦想的一个目标。我能成为设计师，今天站到这个舞台上，都是因为你。我再次见到你，我真的太激动了，太激动。你还挺特别的，一般人输掉比赛不应该是很沮丧，可是我感觉你好像很开心的样子。我是很开心。确定还好吗？没事啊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们之前见过？没见过。刘元气，我气太小了。喂，主编，你不能因为我输比赛就打人啊！喂，哎，喂！想过这样遇见你，当两个路人影子靠近，看幸福的光阴一点一点落满地。是谁把世界按了暂停？不想承认对你太着迷，不听话的小路总能把我推向你。如果说1、2、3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1、2、3流星替我许心愿，让拥抱画一个圈，来锁住思念，你在我心里面。如果说1、2、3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1、2、3把手勾在我左肩，我多想用指尖画你的脸，微光中定格纪念。上说欢迎你光临，你变成我呼吸的氧气，你已经占据我心里所有的缝隙。如果少了你怎么安心？你的出现稳住我任性，爱是变成小孩，随时需要你在意。说1、2、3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1、2、3流星替我许心愿，让拥抱画一个圈，来锁住思念，你在我心里面。如果说1、2、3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1、2、3把手勾在我左肩，我多想用指尖画你的脸，微光中定格纪念。